Hello， 大家好，今天是7月6号，我是长隆向导 Yuki， 我是长隆向导娃娃。然后我们今天我们两个做比试，因为这是飞船乐园，这里可以打卡积分的，我们两个比试下，看谁的积分高，行不行？我们比试下哦。那肯定是我哈。谁输了谁请吃饭，行不行？好。行，那我们就准备出发了，走，出发了。然后我们就在这探索任务万玩手玩了哈，它现在是需要收费的。来，我们挑战一下，第一个项目我们能刷多少分？试一下。现在是300多可以了，350吧。娃娃，你试下你有多少积分？刷一下。等一下再试一下，我刚刚345，你看你的。哇，你的210，走，我们去挑战一下，剩下60个项目，从这边出去。你记得哦，它下面有个排名的，我们看能不能进前10名，好不好？我拿第一。走，然后大家可以看看，我们两个要出发了哈，我们的飞船乐园真人秀从现在开始。出发喽，走，一直往前方走。前面是不是就有一个打卡点啊？对，这个是第一个点哈，走进去，它有几种玩法的，一种是这种打卡的，第一种像刚刚那个刷分的，还有一种就是回答问题的。那我们先给大家示范一下吧。先示范一下。恭喜您，打卡成功了。当年。恭喜您，打卡成功。走，我们现在娃娃走，我们往这边走。我们现在去挑战那一个，我们现在来下一个项目。娃娃走，我们前面走，这里还有一个，第一个是回答积分的，这就是在这个飞船后面。你记得哦，它是每个打卡那个答题只有3道题，每道题有10秒钟的时间哈，防止你在网上去找答案的。然后这里就让科普到很多的知识。看你行不行啊？反正我就不提示你了。反正我们觉得这个很好玩哦。是你哦。Hello。你们有玩手玩吗？你们为什么不买一个了？很好玩。我们现在跟我的同事都去买个手玩了，我们在比试积分。可以的，你没带他们去买手玩吗？没有。不买就算，我们继续走。走，我们去看看谁的积分高哈。走，我们挑战一下。他们是我们的客人，然后你说一下，你说一下，我们要回答问题了哦。Oh my god， 错了，第一道题，然后第二道，答对了，还有一题，试一下，小白鹿70地吗？进去 ，OK， 你这样，对了嘞，到我小朋友哈，给我一下好不好？等一下哈。小朋友看谁厉害哈！然后飞船乐园总起分超过7万升吗？是的。然后猴和石中间，记得它是生蚝的和牡丹壳，你看又厉害，我太厉害了。海豹的天敌不包括企鹅，是的，企鹅是不会吃海豹的。你做到，走，我们出发。你看小朋友他们在玩了，这个项目其实就很有意思的。然后我们继续进来。然后在这里，它刚刚那个蚝鹤，我们是指这个生蚝做的房子哈。走，我们过来，在这边带你来看一下，这个房子就不是刚刚那里生蚝鹤吗？然后这里还有个打卡点的，它比较隐秘的。走，我们现在过来看看这个哈。但是他这样子带着小朋友来这打卡是很有意思的。那娃娃，你先来。你猜，它有时候在个边上的，在下面这里，在侧边，对，我又来打卡了，我们打卡成功了，走，出发，前往下一个点了哈。走了，我们上去啊！娃娃，我跟你说个事情哦，这是江豚哦，我那个视频发出来的好多人好惊讶，哇，原来这边还有江豚，然后有一些熟悉的，他就知道，江豚是第一次在国内的主题公园展览的，一般都是在江豚保护基地才有的，长隆是首家啊，太牛了！走，我们上去，这里还有个打卡地方。
是比较秘密的，走，我们一镜到底。你们记得这样子来游玩真的很有乐趣的哈。你看这个打卡，记得它这打卡积分前10名可以坐在那个虎鲸演出的 VIP 的，前几名还可以跟虎鲸合照，这么给力还不来吗？你看这里也有打卡点，然后这个撤了，然后我们那个宝箱，走，我来试一下。恭喜您，打卡成功哦，到我们的娃娃，恭喜您，走，我们又来答题喽，来挑战一下，有没有这样子让小朋友科普到很多东西？你先来。哦，他又答对了。才没才是在3楼。哇，你看，终于他全对了，厉害。3级后以后到我来了，等一下哈，挑战一下。飞船乐园一共有多少头虎鲸？10余头哈，因为它本身9头又生了6头小虎鲸。巴文鲨是为了飞船乐园巴文鲨研究其生殖能力，对，生殖能力让它继续繁育哈。飞船任务手完可以做到什么积分互动哈 ？Yes， 我们2个都答对了。走，我们继续去。我看看我现在的积分排名，我现在是在景2景区排名第400人哈，我等一下要超越。娃娃有没有信心超过我？有，那行走。然后我们继续前行哈，大家记得我们这个视频可能要20多分钟哈，所以不要错过哦。娃娃走，我们往前面走哈。记得外面还是有一种项目可以玩的，你觉得这个打卡项目好不好玩啊？不好玩，一直输。它是一直输啊！你看看，刚刚还很大口气的要超越我，估计他应该被我抛弃了，没有那么高了。对，这里还有个打卡点，然后我们到最后就知道有多少积分啊！恭喜我打卡成功。然后等一下我们就去玩项目挑战积分，这边出去，这个大堂，这个中庭这里还有的。说实话，带着小朋友这样子玩项目，很不错的。这里有2个项目可以玩这种内容哈。现在珊瑚餐厅这里有一个，餐厅这里，然后餐厅门口这里也有一个打卡机哈。我们等一下看看我们2个人最终的积分会是第几名呢？你看，这是珊瑚餐厅哈，它只开午餐的，11点半到2点半，然后继续打卡啊，来喽！恭喜答对成功。你看，他又开始打卡成功了。然后我们下一个打卡的项目玩这些项目也可以有积分的哈。然后告诉大家，水生救援的那个项目积分最高的。然后我们要进去，我跟娃娃我们2个比试下，看谁的积分高哈。走，我们要上去喽。然后我们现在在这里玩这个项目叫做星河风暴哈。等一下我们刷这里，点这刷就配置这里就有积分了。然后我们现在把压杆压下来，然后安全扶手，你看，我先看，你看，这是娃娃，这是我，看看猜猜我们到时候谁的积分高哈。等一下要点这里就可以，然后用着这个枪对着蓝点这里，那么我们就比试一下，这样子带着小朋友这样子打卡是不是很有意思？第一，他可以回答问题，懂得知识的问题；第二，玩项目才有一个比试，然后有一个排行榜这样子哈。大家猜一猜这个项目娃娃的积分高还是我积分高？娃娃有没有信心赢我？有啊，他又是有，口气太大了。行，我们等一下就拭目以待哈。
这个是你们记得这个地方是飞船乐园与飞船酒店之间的一个连廊这个项目哈，准备要开始项目了哦。然后大家看到没有？我们2个人总分是290哈。然后刚刚娃娃说我不公平坐外面，所以等一下让他选。哦，抬起来。哦，这个项目结束了。然后我们现在去做一个小火车哈，还有个小火车也是有积分的，所以带着小朋友这样子玩项目还是很有意思的。然后我们这边出来了哈，下一个项目继续打卡玩转飞船乐园，走，继续从那边出去。我们现在项目深海奇遇，走了，我们要进去。这里也排队只要15分钟，还是可以的。这个也是打枪的，有积分的。这个就有红点就好一点，刚刚那个是没有红点。然后这次它积分就不会联合的，就会分开的。那么我们这次就比试一下，看看真正谁的积分高了哦。然后现在玩的就是深海奇遇记哦。是的，自拍杆等一下不可以用哦，不可以伸出来。然后我现在说一下，然后我们说一下我的积分，你看。长荣旅游攻略，然后等一下开始，我们等一下看看有多少积分。离开座舱，禁止对人体进行射击。然后娃娃在前面，我在后面。好，开始了比试喽。然后这是我们的项目，再继续。娃娃现在85分，我是67分，他暂时比我高哈。然后加油！哎呀，我们看看这个项目能后面刷多少分哈。所以买个手环带着小朋友玩，有一个很不错的体验感的哈。我要继续拼杀去了。结果出来了，娃娃的积分是590，然后我的积分是1055，我就比他高了一下，耶！走，我们现在去下一个项目哈。他等一下说，我没有经验呢，所以让他心服口服哈。然后我们刚刚又玩完这个深海奇遇记之后，很多人会想一个问题，那么我可不可以重复玩有积分呢？那是不行的哈，好像是取最高一次吧。如果你下一次得的分比这一次还要高的话，就可以累积上去。对，所以大家记得可以选取最高的那次的。走，深海奇遇记，耶！我们继续去打卡下一个项目哈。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现在的积分是6227分，一共52个项目，52项目我做了22个。看一下我的积分排名哈，我现在是排名第8名，努力加油，尽量要冲上前5哈。我发现哦，第1名跟第2名名字就相差一点点，他们应该是一起的。加油加油！然后我们现在上到2楼这里继续打卡。娃娃这里你先打，看看这是刷积分的，看看是2楼的主要都是这个刷积分机子哈。看看娃娃的多少分项，203哦，试下我的，他203，我要超过他，等一下。是啊耶，460超过他，走，我们要去另一个打卡的。然后这里有个打卡点，很多人会忽略的。这个打卡点呢是在日狗店那里哈。然后我们这样子带着你们的小孩子这样子游玩，很有乐趣的。然后我们继续去，小朋友会很喜欢这些的。然后到时候超过
1万积分，还可以换卡片套装，还可以换礼物，那这样子就很给力了。你们记得，要是收集卡片的，这个小贝奇幻小贝这里也可以有一张卡片的。我们先不拿这卡片去那个打卡机先，这个打卡机有点神秘。走，我们再来这里打卡啊！你看这个是酷币日狗，走，我们进来看一下。酷币日狗，我们进来，它打卡机在这里的。你看，我们要进来，你看看，打卡机是在这里，你看看，耶！恭喜打卡成功！你看，就是在这个位置的打卡成功。你看又打卡成功了。然后外面，你们记得啊，深海游乐场这里很多都是刷积分的一个活动哈。我继续来这里刷一次，耶！看看，400。Oh no！ 走，我们继续去刷其他的项目哈。娃娃，我们刚拍视频这么久，要不带你去这个餐厅感受一下舰长汤，去体验一下怎么样？可以是吧？那走，我们就体验一下。上次我们去了金生金翅了，我们改天我们来这个餐厅，因为它景致很好的，它是看到景的。对啊，我们去找一张桌子，走，这出去，这我们去，你看这里景致好不好看？哇！都没有多少人，我们找一张，哎，那张桌子有没有人？那张可以坐的，可以是吧？那我们就来这坐一下吧。你看这个景致怎么样？可以，那就你看要吃什么？拿个菜单给我们呢？这边几位？2个。收2块钱。想好吃什么了没有？哎呀，还蛮多选择。那你要吃哪一个？来份西冷吧。西冷牛排是吧？218 ，OK， 没问题，那就点餐了哈。小事情，只要吃的。还要不要喝点什么饮料？可以啊，卡布奇诺来一杯。卡布奇诺 ，OK， 那就点餐去了哈。哇，你看还是很多上来的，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环境很漂亮的。你看那个是银金湾酒店，海西酒店，企鹅酒店在那一边，整个景致啊还是海景的。那我现在去点餐了，呱呱，走，我们一起比一下积分，看看谁的积分高哈。我看看我的，我现在的积分是11130，我看我排名多少？我现在排名是第4名，你的呢？你的是9000多哦，你排第8名，我们相差这多，看能不能继续保持哈。只要是3点半之前可以前5就有奖励的，加油！因为我们还有看看先，给大家看看，我这边还有一共是52个项目，做了38个，还有一些项目没做完，等下做完之后看一下最终的一个排名哈。嗨，我的餐终于到了。那么现在我要接下来开吃喽，我不跟大家废话了，美食配美景。吃完之后呢，我们还要去打卡我们的飞船乐园，所以现在不跟大家啰嗦喽。哇，鲜嫩多汁啊！不跟大家多说喽，吃完这个我要去打卡我们的飞船乐园啦，拜拜。在这吃饭还可以跟我们的船长还有水精灵合照的哈，小朋友就会很喜欢了，看见没有？因为他们这里的这些都是飞船乐园的一些人物哈，你看，这个就是小朋友最开心的一个环节，你看，这是这个餐厅的一个特色。我们现在在排队又打卡另一项目，这个也是可以刷手玩刷积分的哈。这个项目呢叫做星际穿梭，
然后这个排队时间可能要个30分钟左右哈，所以大家可以错开时间去玩哈。每个车子可以坐3个人，然后也是这种打枪有积分的哈。等一下我跟娃娃一起对比一下，看看谁的积分高。又开始刷积分活动了哈，这个星际穿梭，你看看，我们要开始飙！你看看，你看我的积分30了。等一下看结束的时候，我们这边能打到多少积分哈？所以带着小朋友互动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内容来的。看看，你们看我297，这是我的。这是你的吗？你看哪一个？哦，这是你啊。对。游客进行射击。我的是197，哎呀，累死了。一个项目，抓球哈，这样子，捞着，看我能搞多少分。这样子每个项目真的都是很不错、很有意思的哈。等一下，最终我跟娃娃对比，看看谁厉害。打卡，我这个项目叫做又继续打卡，我这个项目叫做星际救援、水星救援哈。记得这项目积分是很高的哈，看看我等一下能不能上1000积分哈。这项目还是很不错的。不说了，又要开始了，太紧张了。跟大家说一个事情，我拿完驾照之后第一次开车，太激动了，第一次开车。跟大家说一个信息，就是说我刚跟我们小姐姐，我们不是玩这个飞船打卡项目嘛，然后我的最终排名是第4名哈，给大家看一下。我最终的排名等等，哎呀，这网络卡了。然后我们就有 VIP 的位置，才送了一张大网卡。我是第4名，我们小姐姐是第9名。这突然卡顿了，给大家看看。所以但我觉得跟我今天预计的还是一样的。我今天还以为可以前3名，结果差一点，因为我今天回答问题的时候我错了10道，然后再给大家看看我的排名哈，看到没有？我最终排名是长隆旅游攻略，然后这里就会有一个手玩的吧，反正就登录的，然后就可以换取2个 VIP 的一个名额。我还是可以的哦，所以等一下回头我们会把这个视频做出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是怎么去玩这个东西哈。然后我们现在要去找好我们的位置咯。下来了，要给大家看一下哈，我的排名，你看看，这个是第4名，然后这里有个中奖的名单，你看。中奖名单第一个是金宝，我是第4，然后第9名是我们的娃娃，所以我们就觉得这是很不错的。然后这一排位置都是给我们这些头号玩家来做这些位置的哈。等一下我就给大家拍个视频咯，然后让我们娃娃给大家打招呼耶。你看我们这一排都是头啊，你们是第几名啊？第5，我第4，我每次都是前3名的，我这次是最差的。然后我们等一下就要看虎鲸演出了哈。然后其实你们可以看我之前很多视频的，我很多这些关于飞船乐园游玩的攻略的哈。然后今天我们现在兑换奖品了，我跟娃娃第9名，我第4名。来，我们要看一下，对，我要看看我有多少积分先哈。然后你看一下我的积分，我是12000多。的话是这个
卡套装，那就拼图啦。拼图是吗？那闪卡套装吧。闪卡套装是就一整套，一共12张闪卡。OK， 你就给我换一套吧，你来，你操作。大家看到没有？我们就会带着小孩子这样子去游玩的，这样子。愿望是吧？哦，闪卡套装，OK。OK， 然后我们就拿了一个闪卡套装了啊。你看，它是一个小盒子的一个礼盒而已。可以的。OK， 谢谢。闪卡是兑换过的吗？是没兑换过，你可以到对面客服中心可以换一个拼图。哎，等一下哦，我们还可以去拿一套拼图哦。OK。因为12张是卡包的吗？没有，它是一整包，里面是一套是完整的。我说那个12张，它不也可以兑换这个卡包吗？它12张兑换的是客服中心兑换拼图。跟没事，他有万套卡，然后你看我们还是很厉害的。它那边兑换的花纹跟这个不太一样。因为如果大家来长隆旅游找我们向导服务，你看，就我们带着你们小孩子去打卡刷卡，那就很开心了。大家好，现在已经5点钟了，我们今天的比试结束了，我第4名，娃娃第9名。那这次我们赢了，有什么想说的？下次我一定赢。那这顿踩在脚下，那这顿饭请不请？欠着。先欠着上。那我们这个视频就到这结束了哈，关注我们，了解更多长隆旅游攻略，拜拜。